受到肺炎疫情的冲击，原本要外销到国外的花卉都出不去。农粮署为了要舒缓花农的损失，特别是委请台湾兰花产销发展协会，在全国北中南分为三区，集结40所的高中职大专院校，来办理放手做的绽放校园景观花艺布置的活动，利用这个花展的设计方式来疏解兰花库存，以实际的行动支持在地花农。放手做绽放校园景观花艺布置活动，17号到花莲高农，由台湾兰花产销发展协会林贤老师带领着台下将近有80位师生，共同建造出属于自己的亮丽花篮。今天做的主要是兰花的一个组合盆栽的一个应用。那为什么挑选兰花呢？因为兰花这个部分呢，它非常的持久。那再来就是它是属于我们台湾的一个特有的一个花卉。那以特有的花卫再加上它的生命力就非常持久，那这样子做出来的它的意义的含量呢是非常大的。我们为了这个作品呢定下了一个守住幸福的一个名字。为什么叫守住幸福呢？就是因为大家透过简单的一个花艺作品，然后把这个作品带回家里面去跟大家分享，然后透过花卉的一个正能量呢，让大家减轻因为这个疫情所产生的一个压抑的一个感觉，所以呢有这么样子一个活动出现。新冠肺炎疫情在国内逐渐趋缓，各项活动开始解禁，为了扩大参与层面，并且配合学校毕业典礼及百年校庆系列活动，花莲高农园艺科主任徐国章带领师生团队共同来参与花卉 DIY 手作课程，除了可以美观校园，也让同学平常所学的专业技能可以有所发挥。有兴趣，然后觉得说可以顺便做出自己的作品，属于自己的作品，然后让这个幸福可以送回家给妈妈。那我们科里的技师跟花艺老师认为，这样的一个活动配合我们的相关课程，像包括花艺课、花卉课、花艺设计课、生活花艺，还有我的造园景观的课程，很适合融入到我们的教学课程里头。那这样的活动也有一举数得的效果，一来可以帮助这个国家推行政策，第二来呢，也可以让这些的花卉植物到学校来，让我们配合利用课程，让学生可以有更多的实习材料可以应用在课程上面。受到肺炎疫情冲击，导致国内花卉外销通路大受阻碍，因此农粮署特别拨出经费，透过台湾兰花产销发展协会举办放手做绽放校园景观花艺布置活动，希望利用花展设计方式来疏解兰花库存，也以实际行动来支持在地的花农。田一哥赞不赞？赞！谢徐丽琴，花莲市报道。